里的修风扇。老公，像样吗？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刚回来呗。啊？哎，老公，别打他，别打。哎呀，真是的。哎呀，老公。你也是的。你像什么样子？你在里面搞什么东西？你干嘛打人家？我叫人家来修下东西的。修东西来这里修的吗？这里不修得了啊，在这里修，像样子吗？哎呀，刚才就是那个没。你看你这样子密密摸摸的，孩子是不是我的我都不知道了。是你的，怎么就不相信我呢？相信你，你看你刚才的事情，你让我多么气愤啊！什么气愤啊？让我怀疑重重的。就是修个风扇而已，你有什么怀疑的？修风扇，我不相信你修风扇这样子修风扇，哪有这样修风扇的？哎呀，老公你就相信我嘛！你看一下，我们这孩子都快生了，你还说什么？哎呀，你别走啊！你也是的。哎呀，你干嘛打我？干嘛打我？你要男人哪里？长天给我戴绿帽子。戴什么绿帽子吗？我都听不明白，你干嘛说我戴绿帽子啊？你不戴绿帽子，怎么看得到男人在这里修风扇？密密摸摸的。试一下嘛。走。哎呀，我不走，干嘛要推我啊？退货了。推什么货？你一天到晚那么凶对我，你不要推我啊！我快生了孩子啊！快生孩子。野种的。什么野种？野种走。别推我啊！哎呦，你听我解释嘛！怎么听你解释？解释嘛！你这种情景让我看看怎么解释。第一玩我洗不听，第二句玩我洗不听啊！什么叫做玩我洗不清？啊，你说的是人话吗？你也了解我啊，不能容下任何一个沙子的。在我心中，你永远不能容下一个丢上一个沙子。你这样子，我也要怎么见人啊？不然你这个孩子生下来不像我的话，以后我怎么跟人家解释啊？这个孩子就是你，明明就是你，我没有做的对不起你的事啊！一点脸面都没有啊！我没有做对不起你的事啊，我就是叫他过来帮我看着那个风扇而已。看风扇，你不会在外面吗？还什么上上下下的？我都在外面听到了。那你亲眼看见我没有？我亲眼看见你出来了。你看见我出来，你没看见我干什么事情？他是来这里修一下风扇而已。修风扇。你看你也不在家里面。有